近日，由谢涤奎执导的新接版《爸爸去哪儿》之《想想爸爸爸爸爸》火热开播，嘉宾阵容很强大。除了广受关注的戚薇女儿 Lucky 外，洪金宝的儿子洪千明也带着两个儿子参加了这档节目。洪金宝本人还在节目中露了一会面，和他们一家视频送祝福。这是洪千明两个儿子的荧幕首秀，大儿子洪大人，小儿子洪静熙，两个小孩都遗传到了父母的好基因，长得清秀可爱。最大的挑战是一个人在旅途中带两娃，小儿子洪静熙差点走丢，让观众替洪千明捏一把汗。但洪千明的硬汉性格遇上调皮捣蛋的两个儿子，颠覆向暖爸的转型是节目一大看点。两个可爱的儿子在节目中收获一批姨妈粉，洪千明也凭借这部综艺被大众熟知。他虽然是洪金宝的儿子，但出道21年来，洪千明在娱乐圈一直平平无奇，参演过很多影视剧都没有产生多大浪花。比较突出的作品是在《活佛济公》中饰演敖子龙，和张智熙上演人龙恋，在《叶问终极一战》中和黄秋生搭档饰演叶问的徒弟。除了影视作品，最让观众印象深刻的还是徐子淇前男友这个标签。说到他和徐子淇的恋爱，至今都是香港市民津津乐道了的话题之一。据了解，2000年洪千明和徐子淇参演电视剧《新信人》期间传出恋情，在外人看来，徐子淇是傍上了富二代加星二代，前途一定很坦荡。大家都知道洪金宝在香港的地位很高，连成龙也要尊称他一声大哥，但徐子淇妈妈眼光极高，还看不上洪金宝的儿子，目标明确，只想女儿嫁入超级豪门。徐妈不仅这么想，还几十年如一日的朝着这个目标奔去，在徐子淇还小时就把她当名媛培养，学习各种才艺，十指不沾阳春水，只为她铺垫豪门路，连进入娱乐圈也只是希望她能结识更多的富二代。当徐妈得知徐子淇和洪千明谈恋爱，为了阻挡这段恋情的发展，还一度将徐子淇送出英国读书。直到2002年徐子淇从英国回到香港时，对外界宣布两人分手，这段恋情才如母所愿断绝了。分手后，洪千明在媒体的逼问下说出导致他们分手的原因是徐子淇另有男友，当时徐子淇还背负了脚踏两只船的骂名。而后徐子淇成功嫁入豪门，成为了千亿富翁李兆基的媳妇，洪千明也娶了亚军港姐周佳蔚。跟徐子淇分手后，洪千明谈了个模特女友梁玉琳，虽然两人恋情维持时间不长，但分手后关系却维持得很好。洪千明在和现任妻子周佳蔚恋爱时，曾在媒体面前公开表示，如果梁玉琳有任何需要，可以随时打给我。这波前男友操作，小八觉得有点迷，但周佳蔚似乎不介意，还和洪千明顺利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婚后的洪千明有些不太安分，去年还被媒体拍到他和一众朋友在酒吧玩，随后带着一位女孩进入酒店，疑似婚内出轨。如此看来，徐子淇妈妈的眼光确实很毒辣，没有让她嫁给洪千明忍受男方的绯闻。新闻爆出后，洪千明对此事不予回复，妻子周佳蔚则带着两人结婚的婚戒现身，表示百分百相信丈夫的为人。绯闻过后，洪千明和周佳蔚带着两个儿子出席亲子活动，洪千明还在活动中坦言想与妻子人工受孕再生一个女儿，一家人看起来幸福美满，打破家庭不和谐的传闻。小八认为，娱乐圈中的夫妻其实也不容易，生活中的一举一动都会被放大，都说孩子是婚姻幸福与否的体现。在节目中看来，能教育出这么可爱的孩子，洪千明一家应该也是和谐幸福的。